两学分对不对啊？是。那你们一般的这样的课，你们的作业是做什么？写一个心得，写一个心得报告。然后呢，有没有定？有没有规定多少字？有，大概2500到3000。2500到3000。OK。那这个心得是？这个心得，我希望是，我希望不只是上课的心得，也我希望也是读书的心得。OK， 读书的心得。然后呢？我如果你的心得能够包括一点上完这个课你的想法有一些改变或者是如果没有改变那也不见得，可能你本来就这些都已经很好，已经都知道的，那我很高兴，但是如果有一些改变我觉得也很会 很有意思，或者你的做法，你的想法跟你的做法会不会有些改变？如果有的话，那就更好。OK， OK， now， 我们今天下午最后一个题目：律法与福音。那这个是《Paul Althaus》第19章，你们可能已经看过那个中文的整理，对不对啊？那等一下你们看那个 Paul Althaus 那本书，你们就会更详细的了解这个律法跟福音啊。但是我想先我们先复习一下，说这个你们记得马丁路德讲圣经的同一性，同时你要了解圣经，你要知道它有旧约有新约，对不对？这个旧约新约我们比较没有问题，我们知道，但是他说有律法跟福音，他说整本圣经的信息，整本圣经的信息从创世纪一直到启示录，只分这两种信息啊，这两个道啊。那内容很多不同的内容，很多不同的内容，有历史记载，有诗歌，有比喻，有教导啊，有像启示录那个叫什么 Apocalypse 啊，反正很多不同的，有笑话也有啊，你相信吗？啊，有很多不同的文学的文体，对不对？有很多不同的内容，但是这所有的内容，所有的不管是讲故事还是教导啊什么，什么诗篇什么，是所有的内容，不同的内容，他们的目的是。就是要传两种信息，两种信息没有别的。这两种信息是什么？就是要么就是看到你就喜欢，要么就是看到你就讨厌。我不是说讨厌你们，喜欢你们了，但是这个是律法跟福音，对不对？Yeah， 所以说你要不管你看的旧约新约，看到什么地方，看到什么书什么，你如果能够抓到这一点，能够先从这一点开始去了解去解释，要不然你会第一个你会觉得圣经看不懂，因为你会觉得圣经里面太多矛盾，很多矛盾了。有一次好像就看到这些上帝说要定世人的罪，所有的人的罪，没有分别。那看到这里说他要赦免所有的人的罪啊，无条件的赦免。看到这里要得永生，就是要遵守上帝的律法，100%遵守就可以得到永生啊。那就看到你得永生跟你的行为一点关系都没有，所以说你会觉得啊。但是如果你知道有律法有福音，那而且知道有律法跟福音很重要，但是你也需要知道，如果你现在要做牧养，你是一个传道人，是一个小组长，是一个团契的一个辅导，是一个你是在教会里面做同工，你要做牧养，你必须知道这两个工具要怎么用，用的正确。因为这两个工具如果你用错的话，可以带来蛮多的伤害，很多的伤害跟误会。所以我们需要了解这两个道，这两个工具，一个是律法，一个是福音。好，那我们已经稍微讲了这个福音，已经应该蛮清楚，对不对？等一下我们再复习一下。但是这个因信称义啊，我们也讲了什么叫恩典，我们也讲过耶稣是谁，对不对啊？耶稣跟孙悟空不一样啊。
耶稣我们讲恩典，耶稣称义，我们也讲称义，对不对？称义讲得很清楚啊，看到你就喜欢，你是我的孩子，我爱你，我非常喜欢你。那信我没有讲太多，为什么？因为这些神学家路德、加尔文这些人，他们都不太愿意跟你讨论信是什么。我发现他们这个，我下一次来我会再更多的解释这个一点。但是他们你一开始讨论信，很容易误会。路德本来有一本书叫做 What's the name of that book？ 论善行。论善行 On good works， Treatise on good works， 这本书里面他说唯一的可以我们遵守第一条诫命啊，除了我以外不可以有别的神。 OK， 那这个所有的诫命我下一次我们也会讨论路德对诫命的解释。他说每一个诫命大部分都是负面的，可是你看新约你会发现每一个诫命也有正面的。OK， 所以这个正面的可能比负面的更重要。所以除了我以外你不能有别的神，所以这个正面就是你要真的要全心依靠我，依赖我做你的神。那他说唯一的办法可以遵守第一条诫命是上帝所悦纳的，就是接受耶稣基督白白的恩典。OK， 所以他说就是信耶稣，信耶稣你才能够遵守第一条诫命，没有别的办法，上帝不悦纳任何别的办法。你遵守第一条诫命就是相信耶稣，接受他的恩典。所以他写这本书《论善行》，过了几年他就说我说错了，这个不对，我 这本书、我要收回来。recall 这本书，因为我讲错了。你可以猜为什么？唯一的办法，上帝所悦纳的，我们唯一的办法遵守第一条诫命是信耶稣。为什么他说我这句话是错的？信这样就又变成一种新的功德主义，一种你这这你 OK， 我其他的我都不接受，我只接受你要相信我。所以那个信就变成说我这个也是一个因公生意呀。所以我发现这些改教的神学家他们不太愿意跟你讨论什么叫信啊，因为你讲一开始讲就哇这个他们比较愿意跟你说信不是什么，信不是 notitia 就是知识，就是知道，我知道也不见得是信。 OK， 信也不是assensus 就是我接受，我就盖一个章签一个名我接受。 No， 他们说信这个两个都不是，信是 fiducia 啊，可是这个 fiducia 他们也不太知，没办法解释。反正他说你就讲神的话，你就把这个道讲出来讲清楚，他会相信啊。他说因为我口里所出的没有一句话不是不带能力的啊，对不对啊？以赛亚55章，我的话也不会突然鬼返回，又是所以他说你就讲神的道，我那个信。那可是你越讲信，你越容易让他觉得信好像是一个条件呢。我有一次有一个牧大友跟我说：“你这个上帝怎么那么小气呀、啊？你信我，我就不要；我就你信我，我就要你；你不信我，我就不要你。哦”哇！我发现我传福音的技术要检讨一下啊。所以我传福音是一个好消息、啊、对不对？就是可是你如果太强调信 ，OK， 所以后来他说，后来他们就比较，我发现你开始解释，你一定会解释错。所以他说后来他，我发现加尔文、路德这些人，他们不愿意解释太多信是什么，有点像以前我们华神有一个老师叫神界山， Did you ever know 神界山？他是异端专家，他可以告诉你100个解释三位一体100个错误的解释，可能不晓得有没有100个。我一次听他的专题，我开始算，后来我就哇，这个太多错误的对三位一体错误的解释。后来
我去找他，他说孙老师，那个正确的解释是什么啊？这三位题，他说正确的解释就是不要解释、啊、你一解释会解释错。那而且我觉得我最难过的是，他讲了100个，我大概99个我都讲过，我自己都讲过，所以我后来我就有点害怕。OK， 所以信也是这样的。但所以我们先暂时不要说，特别不要说因信称义啊。You know, maybe in the 在新约里面呢，有的说是这个罗马书第三章是 X out of。出于信称义，那罗马书15章是 in to faith 称义，以弗所书3章是 dia 借着 through sin 称义， you know out in through， but 从来没有说 hoti 希腊文是 because， 对不对？希腊文 hoti 是 because， 圣经里面没有一个地方说 hoti sin 称义，所以OK， 但是恩典，就如果能够知道恩典，耶稣基督称义，那我们就知道这个事情，那就信。我们也许不要解释太多啊。OK， 那所以可是 ，OK， 所以我们应该这个福音，我们应该都讲过。那律法是什么？律法。律法的定义，叫人知罪。OK， 那个 OK， 这个不是定义，这个是功能，对不对 ？OK， 可是律这没有错，这个等一下会讨论。但是律法的定义是什么？律法的内容是哈？在耶稣中心，他在新耶稣新耶和华眼中为善。真好呀，就是上帝，你该做什么？你应该做什么？所以哇，这个是律法。很多在台湾，很多没有信主的人，我每次坐计程车，哦，他说他第一个问题，你的中文讲得不错啊，你在这里多久？有的司机年轻司机，我跟他们说我在台湾比你久啊。但是然后呢，第二个问题，你在做什么？哦，我在教会做牧师。哦，他接下来他哦很好，宗教都是好的，都是劝人为善，我要对不对？那我要说对还是要说不对？你说基督徒也不是劝人为恶，但是我要看我的时间有多少，跟他解释。Because 你了解吗？这个是我们的主要的信息，不是劝人要做一个好人，对不对？可是，一般哲学、伦理、宗教，所以上帝说：“我的意念非同你们的意念，了解吗？”哦，这个非这个，如果能够突破这一点啊，我就说，基督徒的信息不是劝人做一个好人啊，但是律法是劝人做一个好人。所以为什么我们的信息不是律法，是福音呀？那所以律法是真的是告诉你，你应该做一个好人。而且是让你知道神的要求是什么，那这个律法，罗马书2章说律法本来就写在人的心上，对，心板上。OK， 所以还没有十诫，一般的系统神学就用十诫啊，就做一个就说律法的这个大纲大概就是十诫。OK。那所以一般的系统上说，这个人家就是摩西给我们的这个十条诫命，是神的律法。然后他可是还没有摩西之前，路德提到他说还没有摩西之前，律法已经在人的心里面，对不对？那罗马书也提到啊，所以还没有所谓的律法，律法已经在我们的心里面，就是所以这个是律法是属于一般启示，对不对？律法应该是属于一般启示，没有信耶稣的古代的希腊哲学家亚里士多德这些，他们也都知道这个律法啊，他们知道这个律法啊。以前我在真理堂成人主义学，我带一个十诫一个课成人主义学，我记得我们第一天早上就开始上第一次的上课，我就让我们看十诫，我说你跟如中国文化。在
还没有圣经之前，中国文化有没有这些东西？他们说差不多了，除了第一条啊 ，OK， 差不多了 ，OK。所以就是这写在那，所以为什么要？所以既然是写在我们的心里面，为什么要有十诫？为什么要有出埃及记第二十章？为什么需要？为什么需要写出来？是，对，这个其实很多人也，他们也知道，他们做不到。问题是这样子，你说写在人的心板上，但是我们的心都是创世纪第三章之后的心，对不对？啊，没有例外，没有分别。OK， 所以问题是这样子，我们的心已经被罪原罪 ，OK， 我们已经污染了啊。已经模糊不清，所以问题是说我的良心，我的良知，这个律法写的，可是有些地方，蛮多地方是我的良知跟你的良知不一样，对不对？我心里觉得平安，那你觉得不平安，那就变成蛮，谁知道谁对谁错？所以就说 the conscience is clouded。 OK， 那这个律法是，所以我们需要一个客观的，我们需要一个客观的东西写下来说这个是对啊，这是正路，你要走在其间。 OK， 这个是客观的东西。然后呢我而 OK， 但是这个律法本来是在创世之第三章之前，是上帝给我们的礼物，非常好的礼物，应该是我们可以享受一个丰盛的生命，对不对？Yeah， 那现在创世纪三章之后，这个律法没有办法使我们享受一个丰盛的生命，对不对？啊，那 OK， 可是律法现在创世纪 OK， 律法是好的还是不好的 ？OK， 你们都没问题，你们都点头啊。律法是好的，这个是罗马书第七章说的非常清楚，律法是好的，是上帝的律法，是圣洁，是良善。OK， 律法是好的。那在人堕落之前，他自己也心里面他也承认是好的啊。那么他也可以遵守这个律法。OK， 那么现在情况就改变了，律法也不能救我们，对不对？那如果是上帝的律法是圣洁是良善的，也是好的，是上帝的律法。为什么律法不能救我们？因为律法改变了吗？没有。 OK， 谁改变了？我们改变了，创世纪三章之后我们改变。所以 Altar 他说，你要了解马丁路德，他说第一个你要了解，他讲律法是有时候圣经用律法的用法，用同一个字 Nomos 或 Torah 旧约，他有时候用这个字有些不同的意思，就像 cosmos 在新约约翰福音第三章说上帝爱 cosmos， 可是约翰一书他说你不要爱 cosmos， 他说你要知道 cosmos 这个字有两个不同的意思。那律法也一样，律法一样，所以他说这个要了解马丁路德对律法的观念，他说你要了解这个律法本身是一回事，律法碰到罪人，创世纪第三章之后的人是另外一回事啊。律法本身是一回事，还是很好的。律法碰到罪人有一个很不好的化学反应啊，就很非常非常的糟糕。OK， 那所以这样，所以从这个你需要你知道，用律法，而且不止这样，还有更复杂的。律法也有一些不同的功用，他们的十六世纪的这个他们用 function， 我们比较老的翻译是功用，其实功能的意思。OK， 但是我已经习惯，我已经太老了，我已经改不过来，所以我说功用好。律法第一个功用，第二个功用，还有人。
讨论到说律法有没有第三个功用，在圣经里面，这个是下一次我们也会讨论。 OK， 律法第一个功用是什么？然后不要太快，对吧？太快。这个是第二个功用，为了人的好处。 Yeah， 律法第一个功用 they call it the civil function， the civil you know， civil 公民， I don't know how to really translate 公民，这个 civil function of the law or the okay， the 律法第一功用就是给让这个世界能够有，我们能够有一个平，能够活得平安，能够我可以住在我家里，我可以晚上可以安然的去睡觉，对不对？我可以知道有一个政府，我可以知道有一个警察局，我可以，这个是保守我们的社会，我们的国家，是我们每个人都可以安居乐业。OK， 如果没有律法第一功用，人类早就已经毁灭他自己，一定会。所以他说，律法不管有没有信耶稣，有没有听到福音的。律法第一功用是全世界都有，最原始的那些 tribes 都有律法第一功用，对不对？都有一些制度，他比较喜欢说制度。那律法第一功用有几个制度，一个是政府，一个是家庭。所以为什么我就问他们说，那个这个中国人有没有这个对你要孝敬父母？那孔子就早就讲，对不对？一个是政府，一个是家庭，一个是其实。学校也是立法第一功用，所以你要交作业，你不交作业就 OK。这个交不交作业，我还是爱你，但是没有学分 OK， 了解吗？立法家里面也有立法第一功用啊，政府有立法第一功用啊。那这个立法第一功用是那这个罗马书第十三章，这个第十三章保罗说你们要顺服皇帝。记得吗？罗马书第十三章，彼得前书第二章，你们要顺服皇帝。彼得前书第三章，我忘记，就是那个时候，你们知道皇帝是谁？在罗马 ，Nero， how do you 尼禄王 ？Yeah， 尼禄王 ，You know， 哇，最糟糕的皇帝 ，You know， 哇，太很，可是他是保罗，他说你要顺服。皇帝是上帝所派的 ，OK， 呀、yeah, ，所以他说这个，他说如果总是有皇帝比没有皇帝好，有政府比没有政府好 ，OK， 所以他说你是而且不管是基督徒非基督徒，律法第一功用，不管你信耶稣，你信佛，你是无神论的，律法第一功用就是每个你这个也是他说这个是上帝的左手。不管是这个全世界的人，这个律法第一功用是为他们有好处 ，you see， 那这个非常重要。你这个我可以，我觉得，我住在台北的时候，我记得我们这个那个时候我们的市长阿扁啊，我们的市长他就宣布，垃圾不可以落地啊，不晓得你们那个时候你们在不在？那个时候你们已经走了啊。垃圾不可以落地 ，OK 啊？那我不能说啊，对不起，我不属于这个世界，什么？我是属于天国的。对，基督徒、非基督徒都完完全全一样。我还记得那个里长到我家里来拜访的时候，他就拿这个哦，那个不是垃圾，那个是回收啊，回收那个他就拿两包那个塑胶袋，他说这个是送给你啊，然后他说你用完了你要自己去买啊。你不买这个塑胶袋，这个他们就不接受，他们就不收你的塑胶瓶啊，什么这些东西 OK。可是这个现在不谈，是不是他说垃圾不可以落地？这个我 OK， 我是这个对我来讲，我是天国的，我是属于天国的，对不对？可是我也是属于台北市大安区。什么理我忘了什么理啊？但是我那我所以我也要就是说以前是这个你OK， 我现在他来了以后，我每次听到那个铃的声音呢、啊，
我的孩子们小的时候有一次在正义堂，他们听一个人弹钢琴的时候，他弹那个少女祈祷，他说、哦、爸爸他在弹垃圾歌。那以前我只是现在我听到那个声音，我知道我有一个 window， 大概有八分钟的时间，我要把我的垃圾这个收起来，最好是能够已经收起来。可是我没有说我要快一点收起来，然后就跑到外面放在车上啊。八分钟 ，you know 啊，如果超过八分钟，我要去打听，真的那个车子现在是开到什么地方，我就跑了这样。那以前我就从差不多中午十二点开始，我就可以就放在那个就台北很多地方就。也不晓得是谁决定什么地方，就有那个就把那个垃圾堆一堆在那边，堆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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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堆，然后堆到半夜那个车子来收。那所以，可是他当阿扁就做这个决定的时候啊，其实我很高兴，因为这个对我们的环境、对我们的卫生，对就提高很多很多。以前那个垃圾摆在那边，摆他们半天，那边老鼠、蟑螂什么都来了，而且有一段时间。就我说不晓得是谁决定的，可是有一段时间那个垃圾堆就在我家的门口啊，所以 ，OK， 所以我阿扁不是基督徒啊，可是我可以说我很肯定啊，这个是对我有好处啊，对我有好处，对我是很喜欢啊，所以说这个是立法的功，那这个立法的功用是很多人都是对，你不可以闯红灯，对不对？你不可以闯红灯。你不可以开，你该开高速公路，你不能超速，对不对？我也有几次就收到那个挂号信，哦卖那个挂号信，因为有一段路我是比较不小心的，没有，可是过了几个礼拜我就有收到一个挂号信，里面有我有一个照片，有我的车子的照片，对不对？那我不能把那个拿到那个地方，就是说对不起，我不属于这个，我的国。不属于这个世界，所以说有我基督徒也是在世界上，对不对？就是在世界上，那律法第一功用，我们跟别人完完全全一样。你要申报所得税啊，你要跟别人，所以这个是律法第一功用。可是这个对你有好处，那对每个人有好处。那所以这个是我说国家在学校、在家庭、在里面都有立法第一功用啊。我们做父母的，也有时候需要有立法第一功用。你这样做很好，就有奖赏；你这样你不这样做，就有些结果啊。OK， 那立法第二功用是什么？OK， 蔡明 ，and 丽丽 ，OK， 使人知罪。那这个他说，第一个功用 is a civil function， the second 功用，他说他是 the holy function， the spiritual function， or the theological function。But actually 就说第二功用就好。那这个就是罗马书第五章，律法第二功用就是要塞住个人的口。是你没有话讲，对不对？是你真的没有话讲。是他在律法第二功用，就是让能够知道没有分别，你有罪。那这个律法第二功用，主要的是要制造罪恶感，对不对？要制造罪恶感。不只要制造罪恶感，律法第二功用还有一个，律法第二功用还有一个，使你更去犯罪。相信不相信？律法第二功用在创世纪第三章之后的人里面，不会使你不犯罪，反而。You know， 我给你一个命令，你们做父母的，当你的孩子差不多两岁的时候，你有没有跟他说，现在这个房间里面的
这个 OK， 这个插座不可以摸，不可以摸，因为这样他本来没有，他本来就不觉得这个插座有什么什么什么吸引力，可是一家不可以摸。我他一进来，他那个这个整个房间里面最精彩的地方就是那个最精彩就是那个插座，对不对？这不可以摸，那就所以律法碰到罪人的时候，不只是使你知道罪，会使你更去犯罪。那这个是因为律法不好吗？所以律法不好吗 ？No。律法很好，律法是上帝的律法，善良善圣洁是好的，不是律法不好，是你不好。You see， 是因为你就是这样的材料，所以这个律法碰到罪人，使你知道罪，而且使你更去犯罪，使你更，换句话说，使你更，使你的心更硬啊，会不会？是你的心更刚硬，不愿意去顺服，不愿意去做你该做的事情。所以既然是这样子，律法本来是上帝给我们的最好的礼物，在创世纪三章之前给我们最好的礼物，是上帝的爱，是可以说是。是上帝的tool， 一个工具，上帝爱我们的一个工具，现在就变成上帝的愤怒的一个工具，对不对？呀、那律法，所以律法是叫人死，在罗马书第七章，在加拉太书 里面，他说律法是叫人死，律法来了我就死了。记得吗？罗马书第七章，律法来了我就死了。那所以律法现在不能救人，不能救人。加拉太书第三章也提到说，如果曾传一个能叫人得生的律法，那意义就是本乎律法的。说这个律法不能叫人得生，律法不能叫人得救，律法也不能使一个人变成好人，律法也不能使一个人做好事情，做好事。OK， 那既然律法不能救我，也不能改变我，也不能使我行善，那所以就发现上帝跟魔鬼都要用律法，可是他们要用律法的目标完全不一样，对不对？魔鬼要用律法是我灰心绝望，是我就哇就没办法做基督徒，我就没办法，是我就 OK。 上帝要用律法做什么？既然律法不能救我，也不能使我变成一个好人，那上帝要用律法要我做什么？Exactly， 上帝要用律法要让我知道我多需要耶稣的恩典，让我知道福音多哦多奇妙。 OK， now我最担心的，既然律法的功用，第二功用，就是不是也不是要救我，也不是要我做一个好人，做好事。律法唯一的目标就是要我能够知道我的需要，然后能够就仰望耶稣的恩典。我最担心的是什么？我们现在在教会里面用律法，就用的不对。为什么？以前我在华神有一个老师叫做史文森 ，I don't know， do you remember 史文森？哦，你也知道他吗？哦，他有书，对，他是非常喜欢用统计学来研究，
研究教会，台湾教会的增长，人数增长，很多很多人，他就写了很多书，他做很多实证性的科学研究他说台湾教会的问题在哪里哈、啊？那后来他有一个结论，他说台湾教会的问题不是在传福音，台湾的基督徒他们会传福音，他们知道传福音，他们会把人带进来，可是他说问题是什么？他说教会的大门没有问题。教会的后门问题太大，这是大门两个人进来，后门一个人出去，有时候不止一个人啊，所以就一直留不住，所以教会的人数一直没有增长，就是有人信主，有人受洗，可是然后呢，不久就流掉了。哦，我看他的结论，我就非常深的感受，说我知道台湾教会的问题。啊、不是他讲科学统计学，我说从神学的角度，我知道台湾教会的问题是什么。台湾教会的问题是律法跟福音用错。我们在台湾教会，我们用福音叫他们活过来。以弗所书第二章，你们死在罪恶过犯之中，就他就叫我们活过来，用福音大家叫他活过来。他就进来，然后从第二个礼拜就开始用律法教他们死了，用律法教他们死了，然后呢，死得很惨啊，然后就那个从后门出去的都是尸首啊，都呀，这样就他们就走这样了。为什么啊？因为律法的律法的功用是什么？是制造罪恶感，骂人。羞耻感那很多时候我们想要帮助基督徒做一个好基督徒，做一个好人，用的方法是什么？就是制造罪恶感，就骂他们。基督徒们，你不觉得很惭愧吗？牧师都觉得惭愧，我们教会还是个样子啊。那这礼拜三来的祷告会，你知道有几个人来吗？我跟师母一起坐在这里，七点半来了两个人呢。你不觉得这么惭愧？他就制造羞耻感跟那个罪恶感，又骂的，那这是律法、啊、没有错，有用吗？律法不能救人，也不能使他变成一个好人，一个好基督徒。可是为什么我们很多事，就是因为我们用人的意念，他的意念非同我们的意念，了解吗？他的神的意念，我们觉得是当然的，这个我们给他福音好消息，神好，信耶稣得永生，可是不一定，然后就开始用骂的，用什么，然后这个是我们人的意念，然后能够不要变成老油条基督徒啊，就刺激他什么这样，那没有用，他们要不然他们就变得，反正就是很多基督徒，我觉得哎，累到一个程度，那就不要做基督徒了，要不然，所以律法。上帝要用律法，就唯一的。我今天在一个教会讲到，那个他们的主，当然他们的敬拜的方法是有点热闹啊，比我不太，我自己有点不习惯那么热闹。但是，其实我觉得他们的敬拜的内容真的是律法，就能够知道耶稣爱我是多么的。不当然，多么的不可思议的事情，然后就那个爱真的，我觉得真的是律法跟福音用得很对。然后我们要做一个，真的基督徒，不是因为怕他，我不做好他。我刚才说那首诗，他说很喜欢你，他是圣灵的声音，就是那个，所以我们要爱耶稣。你爱，要爱耶稣，我怎么变成可以爱耶稣？怎么变成我可以爱耶稣？如果你要用恐吓威胁，你不爱我，我就不爱你啊！你爱我不够，我就不要你啊！这个会产生爱吗？你不爱我，你不觉得很惭愧吗？你不爱我，你不觉得很对不起我？对不起我，主啊，我们都对不起啊，弟兄们，我都对不起主，你不觉得对不起主吗？主啊、哦，那种我听过，我可能不晓得你们有没有听过，
但是哇、哦，那种就是说我他爱我，他不你 ，OK， 说 OK， 不管你情况，你没有洗澡，脏脏的，这个衣服乱七八糟，这个房间都没有收拾，你过来给我抱，我爱你，我就现在就爱你。OK， now， 你知道我爱你，所以你要去整理你的房间，你要去洗澡，这个当然是要做，但是那个不是爱你的条件，那是因为我爱你的结果。OK， now， 所以律法不能用律法叫人成圣，不能用律法叫人成长，不能用律法叫人得胜。You know， 只有耶稣的爱、恩典、福音。为什么福音神学从头到尾都是恩上加恩，不是恩上加律？很多时候我们的以前台湾的教会，我觉得我们是恩上加律。You see， 信耶稣得永生，进来，然后从第二天就啊，从第二礼拜就哦，惭愧惭愧，你 OK， 那就制造罪恶感、羞耻感。OK， now， OK。所以但是如果没有律法，你不可能了解福音是什么。律法对基督徒来讲，或者对甚至对慕道友，对有的时候有的人，其实有的慕道友其实也是我们要负一点责任。他们听的就是一直反正就是你知道你是何等大的罪人吗？所以你要赶快信耶稣，要不然你就完蛋了。就是那种威胁恐吓。我觉得如果能够让他知道你是一个很大的罪人，我也是。所以可是你知道耶稣何等的爱你，虽然呢你是这样的罪人，耶稣何等的爱你啊，你耶稣何等的接纳你。就是来不及要把你抱在他的怀中，说你是我的孩子，我爱你，我非常喜欢你。有时候如果你能够传的律法传得好，律法不容易传好啊、律法如果能够让觉得能够，其实很多时候你自己也知道，你自己也讨厌你自己，可是耶稣他说我不讨厌你。我不如果能够让他觉得，其实有时候我自己知道我不是不可爱的，可是就是说不管你可爱不可爱，我还是爱你。我觉得律法跟福音不能分开啊！你要不然你就是用律法叫他们死，他永远不会信耶稣。那一样，他信了耶稣以后，你用律法叫他做一个好人，他也永远不会有太多的改变啊！但是律法的第一叫人知罪，为什么要知罪？知道我们需要神。Exactly。你如果没有黑，那白就没有什么意思。如果你对不对？如果没有问题，那个答案就没有意思。所以你没有律法，你不可能了解福音，对不对？那基督徒也还是需要有律法，是我们每次再次知道耶稣的多爱我们，就知道这个是很不可思议的事情。然后那个爱，我那个爱不会变成廉价的恩典，听过啊？廉价的不会变成这样子。OK， 那 OK， 所以律法，现在我们讲律法教育，那我们现在就说福音是什么？律法是上帝的旨意，你该做什么，而且你没有做到，对不对？是，所以律法是，我就第二功用是控告、恐吓。这是律法 ，OK， 创世纪第三章之后，律法是这样 ，OK， 那福音 ，OK， 律法也是告诉你你该做什么，劝你要做一个好人 ，OK， 那福音是什么？是报告一个好消息，对不对？你对，你虽然应该做一个好人，那你也需要承认，不能不承认，你没有做到。但是你没有做到，神说我已经解决 Aslan， 他说你不要怕，这个事情我处理好，所以你可以算是一个好人，你可以算是一个义人，你在我的眼目中。OK， now，
当时的天最早那个就是说十六世纪的天主教也是他们的神学，他们的神学是律法主义，记得吗？他们的神学是你信了耶稣可能可以得救这个信息你觉得好不好？你信耶稣可能可以得救，嗯，你信了耶稣人可能有永生啊，这个我不知道，但是我会尽量，你跟我配合，我是神父，你尽量跟我配合，我们应该原则上应该是可以有希望啊，就是你我叫你做的你都要做，你信了耶稣神就给你机会，你可以进门，神就给你机会，然后呢你跟我配合，我教你怎么做怎么这个语文应该，如果你做到80分呢大概就可以通过啊，哎没有75分大概就够了啊，那这个是好消息吗？ Oh my You see 这是天主教神学，也是佛教神学，就是回教神学，所有的宗教所有的伦理哲学都一样，所以他说你要小心，他说我的意念非同你们的意念， you see， 所以亚牧说你不要在教会里面做佛教徒啊，你看我的同工亚牧师，那么他说，所以就是说你如果能够做到，耶稣给你机会参加这个运动 OK， 然后呢你做到75分就可以通过，那这个是律法主义，是我记得也不一定，但是就是说这是一般的律法主义的做法用法 OK。 福音是什么？白白的你的期末成绩已经写了100分哦对我在华神讲这句话他们都鼓掌我说没有没有，但是你们在律法第一功用之下你们还是要缴作业，但是所以说这个福音是不可思议的好消息，对不对？他没有说我给你好消息，如果你能做到75分我就要你 OK， 他的好消息是说你的成绩已经写了100分，而且是永远不会改变，我永远不改变，这个是福音。那我所以我说你敢不敢传这样的福音给你的弟兄姊妹？有的传道人说我不敢传这样的福音，然后我的教会弟兄姊妹他们就会很携带啊，很 no， 但是你就不放心，有的人就不放心说你的期末考已经写100分。不放心让弟兄姊妹知道弟兄姊妹知道这个，所以他说是 OK， 是信耶稣的永生，可是不一定啊，还是需要给他一点呢、不要让那么安全呢、就是说所以就是搞不好如果你不够好他还是会不要你。我说你不放心，你对上帝的福音不放心，上帝都放心你不放心干嘛啊？上帝对他的福音都放心，那你为什么要？我很放心。我已经牧会了40多年，我发现我的弟兄姊妹，当他们真的抓到这个福音、这个关系、这个真的了解、开始经历、相信他跟神跟他的关系是这样，用律法让他能够发现这个关系也是。就是不是理所当然的，这个关系也是不可思议的关系，然后能够经历到耶稣的，他们是非常喜欢做基督徒，非常喜。有的时候，当我的教导开始抓到这一点，然后我的真的在小组、在团体、在光远团体，然后在主会中，我就开始教导，就忘记耶稣。我发现奇怪，我本来觉得我本来是好像要。我在前面要一直要拉他们，要这个。我后来就不想什么，就变成说他们在后面就推我，我就说哎，不要那么快。他们很他们的创很有创意性的
想象力，他们就可以想很多很多事情我们可以做，牧师很多很多更多事情我们可以做，哎，我把我搞得累死啊。那但是你，我就发现是因为他们有福音的大能在他们里面，他们就兴奋兴奋，很喜欢，觉得做基督徒好棒，服侍神好棒。那所以我对 我在神学院，我对我的学生说，你不要不放心啊，就是你让他们，你主要的是让他们，你用律法，律法是需要，但是律法不是要推动教会的工作，律法不是要制造罪恶感、羞耻感，让他们要做的比较好一点。律法是要他们能够，律法是跟福音做一个对比，是他能够了解福音多奇妙，耶稣的恩典、耶稣的爱多奇妙，他就会开始改变。那所以，问题是我们的技术技巧啊，那我们要用律法造就，律法是神的大能。啊，不要不要，算了算了。仇敌那个，有时候我觉得我会感觉到那个仇敌真的在叫我说一些谎。I don't know. OK。福音是神的大能，也不一定，这个不一定是魔鬼在这里。我相信耶稣的宝血已经在这里。可是有时候，我有时候有一些经验奇怪，我讲出的话，我有时候我有些经验奇怪，从哪里来的？然后就我真的就要停下来，就叫他走啊，叫他。对，这次大概不是这样的。这次我的因为讲到这个。脑的细胞已经开始太累，但是 ，OK， 福音是神的大能 ，OK， 圣经没有任何地方说的律法是神的大能 ，OK， 律法不能推动教会工作，律法不能使一个人要做一个更好的基督徒，律法骂人的制造罪恶感、羞耻感，有没有发现，在圣经里面，那信靠的人并必不羞愧。有没有发现这句话出现了多少次在旧约、新约里面？太多太多太多次。我有一次诗篇25篇有两次，31篇有两次，71篇、34篇、71篇，以赛亚书54篇，约珥书第二章，罗马书第九章，太多太多次。信靠他的人 will never be ashamed。可是有的时候我们传道人，我们最常用的方法就是叫人 ashamed。 你不觉得你对不起主啊，你惭愧什么？我 that's really serious。 他的意念非同我们的意念，但是我们的意念是你都觉得惭愧一点，你就会更多的爱主啊。啊，主我不爱你，太惭愧。 No， 主 you know， 主我要更多的爱你。 OK， 那所以那这样子，福音是神的大能，福音是神的大能，福音才能够改变一个人，基督的爱才能够激励我要爱他。OK， 那如果这样的话，问题是我们需要求主、求圣灵的光照，使我知道怎么用福音，不只是叫人信耶稣，用福音造就他的、喂养他的生命，使他越来越喜欢做耶稣的门徒，越来越喜欢跟随耶稣，越来越喜欢把自己摆上做活祭。就是我们要用福音造就他呀，不然，所以有的人说，父母说，哎，那我就决定，以后我就在主日崇拜，我就在造就课程，我不讲旧约，我只讲新约。哦，那会解决这个问题，这样子解决吗 ？No， 旧约里面亚伯拉罕，我跟你们讲过，这也旧约有很多福音呢，新约也有。OK， 所以有人说，那福音是我就决定，我就只会崇拜造就弟兄姊妹，这个要就我只选那个讲福音的经文，不选，我不用那些讲律法的经文，是那么简单吗？为什么？因为马丁路德他说，
同样的一句话，圣经里面同样一句话，看你怎么解释，都可以变成律法，也可以变成福音。所以不是，如果是选经文的问题，那就太简单太好玩了，对不对？他说不是那么，你他说你不要那么懒，这个你需要，你选经文以后，你要把那个好消息带出来，那个好消息带出来，这个需要祷告，求圣灵的光照啊。这个因为任何的经文，出埃及记第二十章啊，第一句话，我是主你的上帝。马丁路德用这个做例子，你听我讲，对不对？马丁路德用这个做例子，他说出埃及记第二十章啊，第一句话，我是主你的上帝。耶和华，他们的德文英文的圣经就是主， OK， 我是主你的上帝。你说这个是律法还是福音？要看我怎么讲啊。礼拜天，今天礼拜天早上，弟兄姊妹，我们请打开圣经啊，看出埃及记第二十章第一节，他说我是主你的上帝啊。今天早上我的主会崇拜信息，我只讲这一句话，这句话就够了啊。他说我是主你的上帝，听到了没有？我是主你的上帝，你这个礼拜到底有没有，你有没有时间，有多少时间把他当主，把他当上帝，还是你就你自己就是上帝，还是你什么？你到底有多少时间给他？你到底这个礼拜天的这个奉献有没有十一奉献呢？其实你们应该可以超过十一奉献，到底谁是主，是你还是他？ OK， 这个是律法还是福音？骂人，制造罪恶感、羞耻感，对不对？叫人死。OK， 那如果那 OK， 好，这个都现在都擦掉，你们都很，都吓到了，都很受伤，很受伤。OK， 那现在就这个可以忘记吗？可以忘记，擦掉，擦掉，擦掉。OK，OK，、OK OK， 这个礼拜天早上我就上讲台，我说今天早上弟兄姊妹，我跟你讲一句话，出埃及记。第二十章第一句话，他说：“我是主，你的上帝，我是你的上帝。”哎，你知道，我是无所不能的神，而且我是完完全全的爱你的神。我就是上帝，我跟人不一样，我是上帝，我对你的爱是无限的。我对我的能力也是无限的，所以你需要什么？你遇到什么问题？你遇到什么样的困难？什么样的事情？你不知道怎么解决，你不知道你要怎么处理，你觉得心里面很痛苦、很受伤、焦虑、担心，你就要来找我，我就可以给你出人意外的平安，而且你在我的手中，我是上帝，我是上帝。你在我的手中，整个宇宙没有人事物可以使你从我的手中夺去，你是属于我的，到永永远远。这个是律法还是福音？福音。所以这是好像，所以路德他说不是说选经文，是我因为我在神学院教书很多年，有时候我们去，我记得我教讲道法，其实有时候讲道法也是，有时候我也到教会去听我的学生，有时候他开始讲道，他就开始他读一段经文，我听的时候我就觉得哦，很好，这段里面充满都是好消息，都是福音。然后他开始讲道，他讲到两三分钟，他就开始给我们坏消息，我觉得你真的是很了不起，你真的那么厉害，可以那么快就把好消息变成坏消息，都是骂，又骂的，又责备，又制造罪恶感、羞耻感什么。所以说，这个真的是要我们真的要，其实我们需要求主帮助我，能够不管讲哪一段经文，我要把好消息带出来呀。那如果真的，如果你有一段经验，你是讲来讲去，看来看去，这个看来你实在找不到那个，你这里面就是律法，没有好消息，你就向他敬个礼，就你就把它摆在那边，你就换别的经文啊，OK， 那所以那问题是这样，我就
我们四月这个会神学二的时候，我们会比较哦 ，sorry， 我们会比较详细的看一些16世纪的那些福音神学家的他们所定下来的一些信条啊，这个马丁路德的大问答、小问答这些东西我们会看。那还有一些信条，但是，我这个是我就从那个协同书里面我就取了一个马丁路德大问答。马丁路德大问答是给，其实他本来最早是用这个做神学教育，小问答是给儿童，是儿童教育。小问答是儿童教育，大问答是成人教育，而且是做神学教育，是给传道人看的。那跟这个大问答，他就分第一个是十诫，啊，摩西十诫 ，OK， 你们都有吗？妈妈，不够啊，我没有的。OK， 那摩西的十诫，这个他的。小问答、大问答都是这样分。第一个是十诫，第二个是信经，第三个是主导文。他就一句一句的解释这些。然后呢，怎么？可是他解释十诫，按照我们的福音神学的理论，十诫应该是属于律法，对不对？是属于律法。当我们看马丁路德解释十诫的时候，我觉得很有意思。我自己。应该有一个，哦 ，no， 我的那个，哦 ，OK， 这里 OK， 我有 OK， 这个世界啊的，他解释世界的时候，这他就很，他每一条都有解释。那么当他解释第一条诫命。OK， 除了我以外，不可以有别的神。OK， 你们看他对这个诫命的解是什么 ？OK， 能不能请才明，你就念这个？你们发现这个大问答，他右边有几个数目？1、2、3、4、5、6、7、8，有没有？这几个 number？ OK， 你就从这个 number 都是一个 paragraph， 是一个段落。OK， 所以你就从第四个段落，因此这条诫命的目的有没有啊？这就念第四个 paragraph 好不好？ Okay. 第四个段落。OK， 这条诫命的目的是要求人内心真信仰与依靠，并且这样。信仰和依赖即为内心指飞向唯一真上帝附着他，意思就是你应留心唯独让我为你的上帝，且永不寻求别的。换句话说，你缺少的任何好事情只仰望我从我求他，并且当你遭受任何不幸与痛苦时要来倚靠我，我是唯一能使你满足的一位，助你脱离一切患难，只是你的心不可附着别的。OK， 你觉得这个是好消息还是坏消息？好消息。好消息，对不对？我是主你的上帝。OK， 跳到第13到303页。OK， 13、14、15段。OK， 13、14、15段。13。如果如是，你便能容易明白此诫命之性质与范围。他要人全心只信上帝，绝不信赖其他别的。应知道有上帝，意思并非用手抓着他，或将他放在钱袋里，或放在箱子里。我们抓住他，乃以全心以赴他，无非是将自己完全交托给他。他愿我们离开其他一切，吸引我们到他自己那里，因他是唯一的永恒的慈爱。正如他说，你从前向圣徒求什么，或希望从马门和其他者获得什么，可以转向我求一切。当仰望我为唯一愿帮助你的，并愿意一切幸福丰盛的临到在你们身上。OK， 那